我知道要过年了，你们都想在家人面前露一手。喏，收给你们，赶快签走。哎，你不签啊？不签我去钓鱼啦。鲈鱼大约1斤半吧，清理好内脏和体毛，你可以这样用刀检查一下它的腋毛有没有刮干净，检查一下肚子里的巧克力都掏出来没。哎，又漏了一块巧克力。都检查完了，就给鱼儿空虚的身体两肋插刀，为了填补他内心的寂寞，给他的肚肚塞上姜丝和葱丝，在伤口上撒点盐和料酒。乖，不疼了哈，给你呼呼。15分钟以后，用姜和葱盖住伤口，也可以加点火腿丝啊、枸杞啊这种看起来比较 fancy 的配菜。打拌好就蒸8分钟左右的桑拿。我的锅有点小，盖不上盖子，但是我有锡纸呀。同样没锅盖的同学也可以学我包锡纸，注意留点气孔就行了。时间到了，你用筷子戳一下，可以轻松戳穿它的谎言，就是蒸好了。把盘子里的泡澡水倒掉，浇2勺热的冒烟的油，享受一下油和水的激情碰撞。吃之前撒上蒸鱼豉油，当当当当，新手友好绝对不会翻车的清蒸鲈年年有余就做好啦，是不是非常简单呢？提前祝你们吃顿美味的年夜饭，狗年大旺，旺旺旺旺旺，拜拜。